你养我干嘛？我又没钱，你养我，你会养我。打电话这位老人叫邓雪贵，96岁的台湾老兵，离开家已经70多年，膝下无儿无女，如今人到暮年，充满无助，这才向侄子求助。退伍老兵理不该落得如此下场，这些年他经历了些什么？如今是否顺利回到家乡？1946年，22岁的邓雪贵被国民党强征入伍，2年后，24岁的邓雪贵回家探亲，自那之后，家人就没了他的消息。据后来大侄子回忆，邓雪贵的母亲每天都到村口盼着儿子回家。贵，你到哪里去了？妈妈想你，你快回来呀！母亲这一喊就喊了40年，眼睛都哭瞎了，可终究没盼回儿子。当年那一别就是永别。邓雪贵母亲于1987年因病去世，邓雪贵1988年才回了一次家乡。此时人们才知道，原来当年邓雪贵跟大部队去了台湾，因为当时离开匆忙，邓雪贵并没有机会跟家人细说，以至于家人都不知道他去了哪里。而到了台湾之后，两岸就中断了来往，邓雪贵也没有办法跟家人书信联系，所以才了无音讯。直到1987年10月15日，就在邓雪贵母亲去世这一年，台湾当局宣布开放老兵回大陆探亲，此时邓雪贵才得以写信回家询问母亲情况。家人这才得知邓雪贵的消息，同时邓雪贵的弟弟深知大哥最牵挂的是母亲，所以不敢告诉他真相，怕他伤心欲绝永不回来，所以只好骗他，回信只说母亲健在，尽快回来。怀着激动的心情，邓雪贵办完回乡手续，回到家乡已经是第2年。到家才知道母亲刚过世1年，家人骗了他，母亲已经走了，连一张照片都没留下。人生最大的遗憾莫过于子欲养而亲不待。最遗憾的时候，人都没看到，回来就是连照片都没有看到。时间太久，母亲的模样在他记忆中渐渐模糊，最后什么都没留下。邓雪贵伤心欲绝，在母亲坟前磕破了头，可终究什么都没能换来。之后不久，邓雪贵回到台湾生活，无论家人如何劝他留下，都被拒绝了，理由是讨厌家里的旱厕。他说台湾条件好些。自1988年之后，邓雪贵一共回过4次家乡，每次回来都是给弟弟侄子带很多东西，包括衣服、食物等等。那时候台湾比大陆经济条件好，他每次回来看到村里乡亲们的生活困难，他还挨家挨户去送钱。村里学校很烂，他还出资给翻新，所以村民们都很感谢他，而且始终认为邓雪贵在台湾条件一直很好。而实际上又是怎么样呢？当记者来到邓雪贵的房子时，看到的却是一贫如洗，连老婆都娶不起。退伍后，邓雪贵因没能找到好工作，之后生活越来越艰难，加上年龄大了，腿脚不便，队伍补贴就那几块钱，有时候连牙膏都买不起。哎呀，结婚叫了的话，我们到台湾来当兵，一个月几十块钱，哪个老婆人嫁给你啊？那个小烟卖5毛钱一包，10块钱买24包烟，刷牙子的牙膏都买不起啊！我们很可怜啊。96岁的邓雪贵一生未婚，在这片土地上无儿无女，没有爱人。有时候他也会想，如果自己结婚了，有儿子有孙子，他们会用车子推着他出去散步。可现实是他一个人艰难地生活着，他的眼睛已经看不清，行动也很不方便，还要自己洗衣做饭，唯一来自外界的帮助就是邻居帮忙买菜。70年来，他越活越孤独。当初在台湾这片土地上，他有不少湖南老乡战友，可惜岁月不饶人，随着老乡一个个相继离世，整条街上只剩他一个湖南人。他说，这么多年我说的都是家乡话，现在说都没人听得懂，想找个人说说话太难了。他上过战场，回过大陆4次，也曾见过故乡的风景。他在这片土地上生活40几年，他从卢沟桥带回来的石狮是他这辈子津津乐道的纪念品。可他孤独的一生又该与谁诉说？如今已过90旬的邓雪贵深感孤独，他渴望回到家乡安享晚年，同时也希望有人能照顾自己。
但是他熟悉的弟弟妹妹也都相继离世了，所以他只能向大侄子求助。但是邓雪桂也有自己的顾虑，自己身体不再硬朗，也没有钱，怕回到老家会成为别人的负担，于是就有了我们开头的那一幕。邓雪桂电话里直接问大侄子：“我没有钱，你还养我吗？”简单一句话道出了老人的辛酸与顾虑。令人欣慰的是，侄子邓有爱高兴地同意了。邓有爱一直记得大伯对自家人的帮助，而在他爸爸去世之前，早就把他过继给了大伯当儿子。因为此前弟弟不止一次劝邓雪桂回家，却老是被拒绝。也许哥哥也有自己的苦衷，他连这一层都想到了，所以打点好了一切。大侄邓有爱也说，不管出于亲情还是责任，他都有必要让大伯安享晚年，为大伯养老送终。他还说，家里有3间房，等大伯回来随便他挑哪一间住。大伯讨厌旱厕，他准备把粮仓改成厕所给大伯用。离家70多年，邓雪桂最终也选择回归家乡。虽然尝遍世间苦楚，还落得一无所有，但是家人的亲情还在，家人们一直以最真挚的心等着他回家，这就够了。村口的接的路就是奶奶从前等着伯伯回家的那条路，路边还有2棵小树，奶奶走了，树长大了，路一直还在，那是大伯回家的路。无论条件怎么样，我们会一直等着大伯回家。历史的滚轮滚滚向前，个人命运在其中难以挣脱，特别是在战争面前，人类就像一叶扁舟，随风飘摇。1948年末到1949年初，国民党败局已定，蒋介石带着200多万国民官兵悄悄撤到台湾。1949年5月，蒋介石政府宣布全境戒严，禁止所有人员与大陆有所往来。从此海峡两岸进入了长达38年的冰冻期，而跟着撤退到台湾的100万士兵也面临着有家不能回的尴尬局面，邓雪桂就是其中一员。而一些人在经历了这38年后最终与家人重聚，而一些人则没能熬过这38年，遗憾离世。邓雪桂老人的一生就是这无数分裂家庭的缩影，正是因为他们，才让我们更懂得珍惜今天来之不易的和平，也更期待两岸早日统一。